分享快乐，分享收音机，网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嘉兴钉钉头，我是收音机百事通。这一台耕德的 S650呢，是广东的一个朋友发过来维修打理的，说这一台机器呢外观不错，但是呢存在很多的小问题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全面测试一下这一台机器，那么究竟存在哪些问题？首先我们测试一下各个波段，每个波段能否正常接收，包括电平表啊、频率显示窗口这些是不是正常。那么首先我们接收调频。这个是中国代表团境外参赛规模最大的一届奥运会啊，其中有138人之前就参加过。浪高已达4.1米，台州近岸的浪高已有4米，温州近岸已达3.5米。调节钮呢正常，电平表也正常，频率的显示窗口呢也是正常。那么接下来我们试一下频率的直接输入按钮是否正常。9:45，就是北京时间是9:45进行一个女子。要看到的是弯，那么对。频率的输入也是正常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短波。水呢对人体。短波也能接收，我们试一下短波的亮点，它那个频率的自动调节。停车场及保险公司的记者公。这个自动频率自动跟踪调节的这个指针呢也是正常，里面电机呢运转的那个声音啊也听起来非常的正常。接下来试一下中波。通盘考虑，重新梳理了规划的这个整个交通组织，让城东路下穿，同时呢充分利用地下空。他们里边的管里边在一个漏点，有漏点在漏不良。然后如果要维修的话，就是要把那个中波呢也正常。所以说，已经快4年了嘛，我在京东里面买了快4年了。长波呢我们就不用测试了，再试一下短波的这个单边带。短波的自动 AGC 以及手动，它两个功能我们试一下。关到底呢是自动，打开以后呢是手动。那就好，转眼你也是要当妈的人了，一定要好好保养身。这个功能呢也正常。然后这里是上边带下边带，我们听一下有没有变调。这个功能呢应该也是正常，因为具体呢还要进行实际测试。拍频钮，这个功能也是正常。音量电位器呢也没有咔啦咔啦的声音。夫桥，卢沟晓月是著名的燕京八景之一。1937年7月7号，日军在这里发动了全面侵华战争，全民族抗战。低音高音的功能也正常。就要到了，请旅客带好行李，准备下车。经过我们刚刚这样简单测试一下呢，也没发现什么问题，包括电平表、液晶屏的显示、自动的频率调节，以及背灯、各个按键、波段开关、音量旋钮，我们都简单测试了，也没发现什么问题。那么我还是联系一下广东的朋友，这一台机器究竟存在哪些问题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您的观看。